一个租屋族，房间没有冷气应该很正常吧？正常吗？所以这个时候呢 ，HYD 的小清风双头 DC 声控循环扇就超级好用啦。嗨，小峰，开机。声控的蛮方便的吧，但是当然如果你要用遥控器或是触控，肯定也是没问题的啦。然后重点是它吹的范围超级大，因为它上面的头是可以上下左右旋转的哦，就可以让你家的空气整个循环起来啦。然后你还可以分别独立控制这2颗头，你可以让上面的头只动上下，下面的头只动左右，你想怎么转就怎么转。那小清风一共有8段的风量可以给你调整，要小风有小风，它的1档风量超级安静。那你要大风也有大风，最大的风量可以吹到14公尺远，我家没有这么大。然后它还有超贴心的定时功能，时间到了就自己关掉。最后它还有贴心的遥控器的收纳架。OK， 所以假设你家跟我一样冷气不太够的话，小清风肯定可以帮上你的忙，1年4季都可以用。嗨，小峰，关机。